ngigyor, shushimu tontu vero. Jirbiji paji guyo cha. Tadine, kyonge pambu, tsewa de xie tsaru, tsewa si tu sanay, nigur longzhe la soba le midawa. Ta loma le ya, chiri semje, yangu su loma le chamni ji gulongi, gune lawe kwa ni chwe tuyama, nije guyo sanay, kyonge pambu si tu sanay, yu ringbu tang, yane yandu, che ba la soba dindegi ta kaje, suyo tungge dindegi guyo cha. Ta dindegi ta ndona, laba sum, ta tele soba, ta ndona, rangi gi, rangyu le ya de, rangsim, sabara, rangi gi topgay we yun de senan jandu, rangyu le pembe gi yun de chu, sen je su zibe gi yun de shi, ta yun de chu bu sabara, ta yun de chu zibe, ta yun de chu sada, yun de chu bu de, sen ye jab le ya yun de chu ga sangba, ta njing le ya de gi. 제가 다 되려야 한다 망고수와도 하되 이라울 제가 되는 내 시자다 되는 계자다든지 망고지 내 마다 간다베 지가스베 되는 창고레스 다 되려야 연대 창와사디 탐셀 되는 연대들의 창와지 갈라하고 예수 미 탐셀 된 다 간다스 소소르니라 미 탐셀 되는 시두상 다고 라마디 Kwa yun de chandu de yang pe lama jiji ne jile pe tue ne ta kwa kaan rei mintu saa suru jiki. Tine che ne pe tam che le tue ne kwa pe yun de chandu nge shu jiki kebar paba saa ji kala khabar rei su. Ta di ta sosu rengi le ta jidang yun de chandu kwa jiki ta sosu rengi le ngun ne tene kashu le ta ji kashu le ta ji rangi nang su le ya chidara nawa tela tue ne 진이대마대샤고르마도 탐제르드에네 진이대마대샤르샤르칼라카브샤레스 심지 탐제르드에네 진이대마대샤르칼라카브샤레스 다 소수 낭수에라 단 르그도사나 바지 디네르지 차샤르마도베 엔지 심지 탐제르드에네 샤르칼라카브샤레스 다 바지 디네르지 심자 아 디네르지 에 다 디네주 고라 디제 가르쉬다지 다 버지 되는 지 참샤 버지 드서레스 삼사도 오스남디에 탐제세바 톰니 니베다나 범제네 개가나셴발라 주바 세베솔렌도완드와라쇼 세셰발지로말레종웨셰토베덴바유레네밧 디센지베게보담바나발지게게유레샤덴쇼 펜덴종웨네제 덴바심베 Tenpa zimbe kebo na kunse gyalde ten churu chi Gyalge nyinche rangso karma pa Gyalge chinle chide karma pa Gyalge donso wangko karma pa Ujin chode chinle shabden so Chochu dishe gyewa sedan je lama hitan khanjo chechon Mali shingye delnye shiso se dingye nangka peten tenla shu Linga yi sumu gyube chase lo china sangwa dishe nyige chi Tenchun deshin namge jengwa ro ngenge tikbe so Nge so genla yira ngo ngewe so na nyangye mida Nne sumda lame chikro Keso mali chowin chilo ngu dono lami tarpi sarchin shu sanje sije dalo
南无新都根来切婆罗修尼达新都根来色婆罗修利哇新都达多顶婆罗修顶别新摩揭顶仁波切土顶称赞那娑揭丘修顶别宁波僧阿卓别的当心顶心开锁他的心修顶别清代切将干部。Chap se ge shi ten lai min bro shu ten bi shab di giri lin boi Lo che rafil chal dan din bro shu ten bi si ji chim dan jur din Long che din shi nir si min bro shu ten lai di bi yang bi ge khan Di ki din shi bar chi shi war shu nam la ni bi nil shu dan ni jang dam si mi nya san ban tu bar shu Da la sang yi li ki di jiru gong ni ka tar tu ki vi ji si shu Tu na lam mi thik bi gur shu ni kun san gil si chen bu Tu bara shu dani ke wa nam jen do nyami dhapu ka jida Pe bara pal din karma be chi su gyn do mi jri shu弘扬佛陀智慧广，护持生命大道场，滋润心灵生命力，成就菩提清净心。各位菩萨，佛告诉我们要一心念佛。什么叫一心念佛？好好收看生命电视台，不当跳去别台，因为生命台告生命电视大道场，多护持生命电视大道场。阿弥陀佛。话拨正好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重视人生，成就生命。生命电视与您一同拥抱生命，迎向未来。愿现世父母福乐百年，
七世父母，离苦升天，历代祖先同享功德，冤亲债主消冤解结，同成佛道。南无萨埵难三藐三菩陀俱胝喃大智他嗡哲利主里尊体萨婆诃。所以各位，你怀着信心恭敬心，像各位刚刚在供养，心里欢不欢喜啊？哎呦，赚钱都没那么快乐啊，哦，反而是这种有信心的供养，因为这个供养可以让你升天呢，啊，可以让你父母也升天呢。所以穆建年为他做轨道的妈妈这样平等心的供养，他妈妈有没有升天呢？有哎，啊，所以那各位有机会哦，你看到很多出家人哦，你就赶快供养啊，特别消业障最快，而且这个时候啊，你最好还要回向，回向给你的冤亲债主，堕胎胎儿啊，你胃痛啊，你膝盖不好啊，这个特别的冤亲债主，你要回向给他，让他得到你的功德，他就会说哇，谢谢你，对不对？跟你讨那么久，你都不知道，一直跟你讨，一直跟你讨，让你痛，你都不理他。现在你开始关心他，他就很快乐啊。所以各位，每个人都有冤亲债主，除非你成佛了，但是成佛的这身体就像释迦牟尼佛化现，他还是有他的业报。佛陀说佛陀也有业报，对不对？那这个业报来，那我们就要忏悔，冤亲债主就要还债啊。所以你每次像各位今天你回去了，你还是要继续的回向啊，把今天的功德，而且今天不是你一个人功德，今天假设有300个人，有200个人，就200增上。什么叫增上？1、2、4、8，那你回去算算今天几倍功德。所以大家共修很重要，10个人一起诵地藏经，这边有佛教会，大家至少一个礼拜来诵一次地藏经，好不好啊？诵地藏经消业障，超度亡魂啊，诵普门品可以健康，心情好啊，诵药师经啊，达到修行，诵金刚经断烦恼。既然有了佛教会，就不要浪费，而且各位要学法器哦，敲法器，不分在家出家都可以学了，敲法器，然后顺便做做烟供啊、上供啊、下施啊，那布施的人更有福报，对不对？一个佛教会成立，大家出钱出力，也要让布施的人很有福报啊。那各位在家里一定要有一个佛堂，好不好啊？小小就像这样，小小都没关系，没有佛像，一本经典也是佛经啊。就像这本，这里面有多少佛菩萨的功德在里面，那各位这本读完带回去拜，对不对？不要真的放在那边拜了，拿下来读啊，读完才放上去拜啊。这本你读越久功德越大，因为里面有各种仪轨，各种仪轨，烟供的、消病苦的、心经的、佛死行37颂、菩提道次第，哇，很多白财神的仪轨啊，绿度母的仪轨，莲花生大士的仪轨，这个都是精华。所以我本来今天要跟各位讲讲佛子行37颂，那佛子就代表发菩提心的佛的儿子，就是菩萨。那菩萨怎么样去修行呢？就是菩萨道。那无著贤菩萨给我们写了37条非常重要的重点，那这37条不是前前后后的问题，是你要全部去实践。那你全部去实践，就像你念一句 Om Mani Padme Hum 叫总持嘛，总持所有慈悲，而不是说我现在在求前段，只有可能这样讲，你可以现在修前段修中段，但是你要修中段就包含前段，你要修无上的菩提心就包括中段跟前段都要包含，而不是说我现在在修无上菩提心，所以我不用布施，我不用持戒，我现在在修无上菩提心，我可以贪嗔痴，那就错了。就像很多人说师父我修密宗可以吃肉，哎，错了，这句话大错特错啊！佛教里面大乘佛教是不能吃肉的，只是因为他们在西藏藏传佛教没有素食可以吃，所以只好惭愧心这样啊，
惭愧心，给他念念经超度，在此惭愧啊。好了，到了这种时代，到处都是素食，然后再吃肉，那这样就骗人了，啊，就不是在修慈悲心。除非你吃它马上可以超度它，你像济公活佛一样，那另当别论。那这个毕竟少之又少啊，而且真正的慈悲心，它有神通，它也不会在我们面前吃，因为它就希望我们吃素，它怎么会叫我们吃肉呢？啊，所以各位，你修，就算你修菩提心，那你更要符合人天福报的戒律，孝顺父母啊，五戒布施，更要符合解脱的没有贪嗔痴的空性，那这样才叫每一条你真实在实践。那希望大家，我今天没时间解释，那你稍微看得懂你就去做，看不懂，那三十七颂有很多成就者大法师都有解释，那你要去了解。学佛一定要救自己，你不能说我看不懂就算了，代表你不想救自己啊，因为佛经就是对治我们的烦恼，也就帮助众生离苦的方法，要这样去了解。所以大家怀着大悲心来念诵，念诵也我们真实要去实践，闻思修，听闻思维实修啊，这样我们就可以开智慧圆满菩提心。我解释几句话，请翻到146页下面31，前面呢24、25、26、27、28、29、30讲的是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般若，这也是修菩萨道最重要的自利利他。你去布施不是纯粹为了布施，布施是消除自己的悭贪，对金钱、对生命财产的占有欲，布施要达到这个根本，然后呢进一步可以帮助对方供养三宝。持戒呢是永远不让自己起了伤害众生、报复众生的心态啊，所以然后呢进一步还做人的榜样。持戒有种种的功德，有福报。那我们现在看31了，修行人要随时反省自身过失，不在意。有些人呢每天都去找别人的问题，然后自己呢有时候我问对方，哎，你知道生气是什么样？我不知道，会生气人都不知道他生气是怎么样了，他根本不知道他生气是怎么样啊，所以你根本不知道你自己缺点，然后偏偏别人的缺点你就气得半死，那这样夫妻就吵架，人家看不起你。所以各位要回光返照，要请别人多观察你到底哪里有缺点啊，道貌岸然行非法，哦，外表穿得很漂亮很高级，那私底下心理行为不好啊，故当相续很省察。所以各位呢，续就代表你的心态，你的心态要连续不断的去反省观察，我现在有没有嫉妒心啊、傲慢啊？什么叫傲慢？我是有钱人啊，就傲慢一点啊，我欲望很强啊，他就很执着。所以各位，一般共业来讲，头疼在马来西亚就是贪执强，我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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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天忙着赚钱啊，啊，忙着追求这些男女啊、吃啊、钱啊、养小孩啊，这就是一种贪执。你要去分析，所以因为这种环境大家已经习惯了，习惯了就是这样啊。不觉得我有什么缺点，但是你要跟佛相对照啊，就像在照镜子一样，佛经怎么说我怎么做。读心经要叫我们有空性，不执着，无眼耳鼻舌身意，以及眼耳鼻舌身意不会去执着色身香味触法啊，你一执着就会产生眼识，有分别，有这个分别呢你就会轮回。所以要用空性来看待一切，是诸法空相，没有什么好分别，花等于大便，大便等于花，生等于死，死等于生。如果你有空性，你哪有痛苦？这个空并不是没有，空是万法的真实。书等于麦克风，麦克风等于音响，音响等于佛像。为什么？它都是一个因缘和合的啊。就像各位镜子好了，镜子上面的影像是真的还是假的？镜子里面的影像是真的还是假的？你做梦里面的影像是真的还是假的？你现在活在这个世界看到的东西是真的还是假的？顺便说假的了。
但是你还是真的哦。啊，老公没回家你就很真哦。你不会念佛呢，念他干嘛？不行不行，我受不了，我受不了。啊，那就代表虽然你知道，但是你做不到。所以各位，你要去反省，你到底哪里还做不到？特别你要断除自己的过失。做个菩萨就是不能让别人觉得你有缺点，这样知道吗？像我是个出家人，如果我有任何一丝缺点，你看到了，你以后我不听你讲佛法，对不对？啊，所以人老啊、生病啊，那不是缺点了，但是心态不能有缺点，不能有缺点。所以各位，请问各位老公，你老婆佩服你吗？不佩服，你看你修得很糟糕。请问各位老婆，你老公尊敬你吗？哎，卖供了啦，你啊，不在乎了了。所以就代表，那你这样，你怎么劝别人学佛呢？你现在是佛教徒，你儿子信天主基督教，为什么这样做？因为我妈妈拜得很糟糕，对不对？因为你自己都觉得你的宗教最好，那你为什么不让你周围的人觉得你，因为你信了这个宗教，让对方尊敬你呢？那就是你度对方的方法。如果对方你是个佛教徒，而对方不相信佛教，不尊敬佛教，你真的要检讨，因为对方太了解你了，对不对？太了解，大家生活在一起的一家人，同一公司，太了解你了。你待人处事，人家在扫地，你还在欧玛里背面后，你很自私哦，不下来扫地啊！啊，吃完饭以后不洗碗，你在欧玛里背，欧玛里背，那就是这个人是骗人的，这个不是在修行啊！啊，读经书读到背上去的，没有读到服务众生，所以各位你要一直反省。如果今天你的家人朋友都不尊敬你，那你要成为别人尊敬的菩萨，那是骗人的，道貌岸然，对不对？外表是哦，带个一大堆链珠，哦，穿个海青，然后呢，你让他坐后面，他就翻脸了，他就觉得我爱面子，我要做老大，我要如何如何，啊，他不反省自己，所以各位一定要时时反省，就像你在擦脸，每天都要擦得很干净，还照镜子，照镜子，对不对？看哪里不干净。所以你要检查你的心，所以用佛法来检查你的心。32，无明妄说他能过。那有些人不但不检讨自己的心，还一直讲别人的缺点。所以各位不要去讲别人缺点，免得你的嘴巴臭掉，吃大便啊。别人的缺点你干嘛用你嘴巴讲？你不是在吃大便，你在吃什么？你不吃甘露，你干嘛吃大便？所以各位不要去讲别人的缺点。所以佛经说，做个菩萨，如果你去讲出家人的缺点，你去讲在家人的缺点，那你就犯菩萨戒，破众戒，不能公开。今天做个菩萨，对方是个出家人，做不好，哎呦，这个出家人喝肉啊、吃肉啊、找女人，你不要讲啊，你回向给他啊，劝他不要。但是如果你讲出去，所有人都会骂出家人，知道吧？就全世界没有人相信出家人，那就完蛋了。啊，所以1000个出家人中有2个不好的，5个不好的，那正常。1000个在家居士也有100个做不好，对不对？他每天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外面还有小三呢。啊，骗他老婆，你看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外面小三，然后你被你自己女人呢，那别人就不相信所有佛教徒，所以这个就不对。所以佛陀为了爱护佛教。引恶扬善，如果你知道他有，你可以私底下跟他说。如果他是我的弟子，你可以跟我说，师父，你的徒弟有问题。但是你不能跟着讲，你跟别人讲，那就错了。讲了解吗？这个才叫菩萨啊！所以各位来佛堂这边的人好不好？比三宝福报都很大啦，对不对？随喜他功德。所以如果你一讲别人的过失呢？突然减损自功德，你的功德就不见了。所以很多人说我每天布施啊，做那么大功德，为什么还不改变命运？因为你这个嘴巴不好啊，讲，结果他走到哪里都在抱怨，怪不得他师父叫无怨啊。
所以法号都是对着你的，你法号叫常念，就叫你常常念佛。你看你不常念的，所以那像我的名字叫海涛，事实上我很痛苦，我不想讲话。我这个人喜欢打坐看经典，我就是不想讲话。各位都看我都一直在喝东西，吃喉咙药，因为我喉咙不好。那我都勉强我自己，我已经勉强20多年了，到现在还没死。我天天在讲，强迫自己吧，没办法，因为我师父交代我，对我有帮助。你要去讲，你要去面对别人，你要微笑。我最不太随缘吧。所以，但是这个叫修行，要反其道而行。你要扭转你自己，因为你行菩萨道，你奉献自己，好不好？你要奉献你自己。所以，一诸三乘修学者，不管他是修南传、修汉传、修藏传，各种人就是你讲到哪一个派别，他都说那个有缺点，那个有缺点，他都是负面的。讲到后来，他到底修什么不知道，因为他专找缺点。所以这个世间五浊恶世没有没缺点的啊，但是真的邪知邪见的地方你不要去，但是你他们越来越好，希望你就正面的讲多一点，他们就会分辨什么是对什么是错了。你一直讲对方错，你也没讲出对的也没用。祖师大德写这些都是精髓啊，你要做菩萨这37条都要圆满，而且很浅，以后你最好多看几遍，然后多去实践。我教会就会选会长，选会长就怕有问题啊，所以少数多数赢少数，但是多数不见得对啊啊，但是这一点要以道德。所以我觉得道教还有个好处，寡不看谁做会长，不是人选的，爱不爱你。请问你一个女孩子要结婚，她的爸爸妈妈不喜欢她的先生男朋友，可不可以结婚？不行，那个连宝贝都不用宝贝啊，因为爸爸妈妈一定为你好。你让爸爸妈妈伤心不孝顺，只追求很漂亮很好的女朋友，还生了一个女儿，但我祖母就是不喜欢她啊，所以把我爸爸从日本叫回来，然后找好我妈妈，因为我妈妈是宝贝来的，宝贝来的。然后因为我祖母是念观音菩萨，她信观音菩萨，她跟我爸爸说你要听我的，娶她对你才好。我爸爸很孝顺，当下就跟他那个快结婚的女朋友就断掉啊，然后跟我妈妈结婚，认识一个月就结婚了，因为奉妈妈的命令，所以才会因为我妈妈家里穷嘛，乡下，我爸爸高级知识分子，又日本留学，又创业，所以阿嬷帮他找到蛮孝顺。那我妈妈非常忍辱，这都是我很好的学习的对象啊。所以我想千万不要为了一点执迷心而跟人家争执，你的修行就不见了，闻思修业将退失。像各位现在在听我讲叫闻，那你还要去思维哦。如果你有贪爱什么，都会丧失智慧的。你喜欢漂亮，你喜欢爱面子，你喜欢享受，这些贪执呢，执着贪爱呢，会让你看不到真理。因为菩萨只能爱惜众生，不能爱惜自己，不能说我喜欢什么。34在打坐，师父跟你讲那个多不好，你看把我心给弄乱了那不行，只讲好了。因为这个世间，这个娑婆世界没有一样好，对不对？他觉得这个大便很快乐啊，对不对？大便虫吃大便，这个世界没有一样清净了，所以佛陀才会说这个叫极苦，讲不出来，说快乐讲不出来，说痛苦又要，又爱又骂，又爱你老公，然后没事又要骂他，很奇怪，然后他不回来你又要哭，没力不喜被安装，因为搞不清楚，我搞不清楚我为什么这样啊？因为你在这个，所以各位，今天你嫁给人家了，你老公对你不好，能不能回去跟爸爸妈妈说？绝对不行啊！你妈妈问你结婚快乐多啊？因为这个世间如果有快乐，我们就不用出家了；这个世间如果有快乐，就不用去极乐世界了。结婚也推的啊，消消业障，随缘嘛啊，要如此。所以35
烦恼成习则难改，喜欢贪心，喜欢生气，喜欢嫉妒，这个已经变成习性，就没办法改，很难改。所以各位要很有决心。如果你爱钱，你就不要骂人了因为你习惯性不改，所以你的因为旁边人最了解你，你到底的麻烦在气是什么？懒惰啊，爱睡觉啊散乱啊贪欲啊，很这样。所以你要记心啊，怎么改变？怎么改变？嫉妒这些基本的烦恼一起来，赶快就给它断掉啊！急摧毁，你不能等到明天，等到后天啊！师父，我脾气不好，我没办法哦。你倒很会原谅你自己啊！你这个脾气不好，造成你高血压，已经造成你癌症了，你还不改，那什么办法？抑制它啊！36，当于何时行何事，升观自心本面目。所以不要被世间迷掉了。我们是利用世间的一切来找到自信，来找到慈悲啊！而且你各位所谓智慧，就是你知道什么该抓住，什么该放下。是，所以升观自心本面目。我们的心本来就是佛性慈悲心，所以你不能让你的心离开本性佛性啊！透过慈悲也是为了找到我们的佛性，所以恒系正知以正念。正知就是说贪嗔痴是错的，空性才是对的，嗔恨心是错的，慈悲是对的，这是正知。然后你既然知道，各位念一下，一切随缘，这叫正知。你随缘看看哦，我们不应该生气，要慈悲。结果你现在气得要死，你女儿交了男朋友你不喜欢啊，你老婆讲话大声一点，那是在给你加持呢，消业障呢啊！男人不能爱面子啊，所以但是你要保持正念。我这个时候借这个机会修忍辱啊，修空性啊，对不对？那你要保持正念。所以什么是正念？修利他，不要自私啊！一切为了众生，一切都为了帮助众生，不分他是马来人、印尼人、华人，不分是狗是猫是神是鬼，反正我就是要帮助他，那我就要让他离苦，让他成佛，而不要一直在自私自利。我们的心就是佛性，众生都是我们的母亲，众生也有佛性，结果他不知道，他现在还在贪嗔痴，为了钱，为了情，为了名，哎呀，众生好可怜啊，我们这个母亲好可怜，我怎么样去帮助他？所以37，勤修诸行所生善，为除众生无病苦。所以我们对所有的利益众生的行为身口意都要去做，所生出来的善根，像各位今天在这边坐2个钟头，做了很多善根，甘露施食、烟供、替身多玛、药供、听闻佛法、平等心供养僧伽，我们就一直这样做。所以勤修诸行所生善，是要回向给众生，不求自己安乐的啊，为除众生无边苦。所以一个人就可以改变世界，你保持慈悲心所做的一直在影响这个世界，因果网路互相影响，时时刻刻我们都在影响这个世界。所以了解如此，我们就一直为这个众生为世界累积善根，存好心，世界就跟着我们改变。你知道一念三千，一个念头影响3000大千世界。所以我想每个人都在影响了别人，但是我们所修的所做的善根修行是回向给众生，自己不执着。三轮体空清净慧，什么叫三轮？没有一个我在被欺负乃至做善，没有一个你在欺负我乃至被我帮助，然后你连给出去的这个东西也是个方便。我读地藏经，它是让我学地藏王菩萨的恨愿，而不是说地藏经好地藏经不好，也是一个因缘和合的。西方极乐世界也是一个方便暂时存在的啊，西方极乐世界也不是永恒不变的。所以阿弥陀佛也有退位的一点，所以一切都是空无自性的，你要这样去看待一切。没有一个我，今天一个女生男生很爱你，你很高兴，因为这个叫执着。你看我被爱好爽，我被骂好生气，那你就是有一个强烈的自我，那根本没有一个我这个问题，你就没有这个痛苦。所以各位这一点要超越。像菩提，一切都是平等的。什么叫佛？念一下，绝对平等。癌症等于健康，
在一起等于分开，生等于死，你不要分别。那你只是如何去利用它，怎么来修行？这个花好美啊，我拿来供养，拿来送给人家，那是花会消灭的，一个一个，同样一个概念而已。啊，70年在一起跟7天的花是一样，所以花谢了，你都可以埋起来，人死了就给它埋起来，阿弥陀佛，这样就好了。希望他升天，你不要为了这个事情一想到又哭，一想到又哭。因为我存在的目的就是去谈佛法，去修行，其他对我都是废物，这样而已。啊，我只是利用这个身体，利用它讲到不能讲，算了。死亡是必然的，什么时候死又不知道。但是尽力而为，但是不要执着说我的名字叫海涛，你要尊敬我，太舒服了啊！然后最好戴个墨镜，没人认识我，多好啊！没有压力，多吃一碗。是，哎，你是海涛法师，叫错了。我不喜欢到餐厅吃饭，餐厅的是交际应酬，对不对？信徒找我们去坐在那边，多痛苦啊！啊，所以。那没办法，我的个性就比较孤独一点，你讲耐得起孤独，修行要这样哦，经常一个人。再来，人忙心不忙，啊，忙的做很多事，但心里很平静。再来，耐得起孤独，啊，有些人没有人就很痛苦，有些人没有老伴在也很痛苦，啊，就喜欢有很多人在身边，啊，但是有不要执着，我们只是。借用过年家人回来让他学佛，对不对？让他了解因果，而不是跟他攀交情。所以我想向菩提是佛子行。好，来，我们把今天功德回向，愿以此功德啊，而且自己也不执着，来上报父母祖先恩啊，嗡阿吽，上报所有众生恩。嗡阿吽，所有众生都是我们的爸爸妈妈，一只蚂蚁，一只鱼，不吃素就不慈悲，不了解佛法啊！再来，上报国家领导恩，我一定要说好，你说他不好，他会更不好，笨，对不对？这代表你有分别心，你看，你下辈子保证又在这边。因为你说他不好，千万不行，人家已经尽力了。我跑到全世界这么多地方，就是马来西亚政府最不错，还会分一片土地给马来人。你看人家做的好不好？把华人的钱给马来人，对不对？那华人钱太多了啦，不要太自私了，对不对？马来西亚政府，你去印尼看看，那你也进排名啊！我又讲印尼坏话啊！那所以各位，你要越不好，你要说它越好。黑暗的地方如何消除黑暗？给它光，不就解决了吗？像各位说，它就是黑暗，我气死了。所以大家说它好，明年会不会好？你说它不好，它会不会变不好？就是你造成的。老公好不好？大家对，咬紧嘴巴好。人，那你还没有修，你要很微笑，很敢好啊。那你以后他就会变好，因为你由心里面祝福他好，你由心里面说他不好，下辈子他依然是你老公。然后换个立场，换你做老公，他做老婆，因为你抱怨。我讲的是真话哦，这是真的哦。你有爱有恨，你一定会再来。你要断掉这个，那你就要无生法忍，感恩。他对你不好，你可以修忍辱，多好啊！他对你好，你修感恩心好啊，对不对？所以好的不好的都是我们修行的助缘。那你不是24小时都在修行吗？骂你的，对你好的，你都在修行啊！所以来念一下：上报所有众生恩，所以上报三宝加持恩。
所以每天都要拜佛、拜法、拜神，好不好？每天都要供养三宝、赞叹三宝啊！来，夏季地狱苦，嗡啊吽，好、哦、要减低他们的痛苦，慢慢超度他。夏季恶鬼苦，嗡啊吽，夏季动物苦。嗡啊吽，回向所有流产胎儿。嗡啊吽，回向所有病苦者、贫穷者、业障者。嗡啊吽，回向累劫累世冤亲债主。嗡啊吽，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愿发菩提心，上品往生极乐世界，趁愿再来，普度众生，早成佛道。唯有成佛才是真正在度众生，我们现在是结缘而已啊，让众生成为我们修慈悲的助缘啊，修忍辱的助缘。但是你成佛了，你就可以度他。所以现在骂你的，你不要生气，你骂我、伤害我、跟我结缘，将来我成佛以后，我就可以度你啊。所以而且让你修忍辱的功德。那等一下外面会发给各位一罐水，不是给你喝的。请各位把这一罐水等一下在外面或你家门口全部把它倒光，这什么意思？那经典说所有的功德融入这罐水倒下去，就可以灌到地底下啊，然后河里啊、大海都充满你的功德，然后这最重要是累劫累世冤亲债主就可以得得到。不然的话我们不知道我们有多少冤亲债主，根本我们也没神通啊。但是你一百世的冤亲债主都可以得得到，一万世的冤亲债主都可以得得到。所以你倒水的时候，最好观想像大雨一样降下来，最深、最远的地方都可以得到，然后就流下去。不但给你冤亲债主，也给所有众生都得到你的功德。所以南传佛教各位去，他们就会滴水啊，功德主拿水水水把它滴完，再把这个水泼出去。那这样你累劫的冤亲债主都可以得到。好，谢谢我们佛教会还有所有义工，阿弥陀佛。好，大家下课。打开生命电视台，就是打开您的心，打开您的心，就让我们心中的佛陀呈现出来，把爱、慈悲、平等、清净的智慧，愿各位常常打开生命电视台，打开您的菩提心，也期望各位多护持生命电视台。护持账号19965232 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海涛法师弘法行程，3月23日释迦牟尼佛出家纪念日，念药师琉璃光如来，持斋除罪30劫，具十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1000倍。上午10点半，香港元朗点灯药供暨慈悲施食法会。3月26日星期一，聚十月衔接千佛殊胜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1亿倍。上午10点，香港北角扬子津码头海上放生。